CF 全角色投掷音效合集，兔楠楠。上吧，手雷将军。嘿，给你看个大宝贝，香喷喷的烟雾弹。嘘，仔细听。嘿，这里有好看的。3、2、1，烟雾起！哥哥厉害，救我！我们走一起嘛。潘多拉甜心教官。咋的哩飞起？还能看见我没？是不是有点强哦？真的很不错哦，有些刺眼的，你需要仔细寻找。林国色天香。看我手榴弹！哦，全白了吧？放马过来吧，有本事过了这堵烟墙。爆炸的艺术，你认识这个吗？烟雾渐欲迷人眼。铜壁月羞花。小心手雷，注意闪光弹。战场烟雾来了，手雷来了，白屏警告，烟雾升起，行动。王者玲珑。吃雷，对付你们这个就够了。烟雾起，来感受下我的怒火，看得到吗？这么刺眼的闪光。烟雾弹发起进攻。王者春。手雷来袭，小心闪光弹，烟雾升起来。手雷的制裁，闪光弹，烟雾迷人眼。妲己。我的愤怒，闪光法术。我的愤怒，闪光法术，遁入烟雾。职业选手。口雷，全白。来，烟中恶鬼。口雷，全白。封个细节耶。鹰，青春偶像。送你见面礼，给你提提神，和学妹玩捉迷藏呀。吃我手雷，拜拜了你嘞。一起躲猫猫吗？林，热舞青春。炸飞你哦！哈哈，猜猜我在哪儿？趁乱快跑！呵呵，全看你的啦！一起来玩捉迷藏，快来找我吧！呵呵呵。娟娟。来颗手雷助助兴吧！被我的光芒惊艳到了吗？烟雾准备登场，为你一颗手雷，闪光弹。烟雾是姐登场的信号。紫霞。注意头顶，吃我一颗闪光弹。烟雾来袭，哟呼！看天上有什么？嘿，闪光弹来了！看准隐藏在烟雾中的战机。灵狐者职业经理。手雷轰炸，闪光弹出击，烟雾封锁，手雷开道，闪光弹，烟雾掩护。莎莎。落地开花，看我闪光弹遮住你眼睛，吃我手雷，你还看得清不？来颗闪光弹。邱刚敖。我来炸场，都给我闪！这个火，小心手雷！来点气氛，放闪！女战神。手雷来了，快让开！女战神的光辉时刻，迷雾重重，小心手雷，注意站位，闪光弹，战神登场，战争迷雾来了。甜心偶像。甜心之雷，舞台氛围起，星光闪耀。我的手雷像我一样甜，闪闪发光吧！沉浸在舞台的氛围中吧。风暴女。把敌人轰上天。嘿，这次是闪光弹，小心烟雾中隐藏的杀机。人间大炮发射。嘿，闪光弹注意闪躲，烟雾弹把握好时机。齐天大圣。手雷来了，短老孙后面先出原形，阵阵妖气。惊天雷，妖孽哪里逃？有妖气。麻雀。接受手雷的制裁吧，闪光弹要小心，烟雾要升起来了。尝尝这个，白屏警告，把握好烟雾后的战机。虎妞。 Fire in the hole， 看不见摸不着，嘿嘿，快快躲起来！虎虎生威，烽烟四起，小心闪光弹。那么关于以上角色，大家还有什么需要补充的吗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